如何去做这个奢侈品的退税。好，顺便早上好，这里是 Simon 西门啊。那今天呢是 Simon 在胡志明，越南胡志明市最后的一天，然后今天就带大家来逛一下这边的一些奢侈品店。Later。如何去做这个奢侈品的退税？其实在中国以外的大部分国家都是有个别的一些退税的服务的啊，包括之前去泰国越南这些东南亚的国家，当然欧洲那些的更加就不用说了，大家都很爱在那边买一些奢侈品，悬吊啊、包包啊等等的啊。那今天就来到这个奢侈品街，就其实这边是一个主要逛奢侈品的地方啊。菲拉格慕、劳力士、悬吊，那今天我们就去悬吊的店里看一款包啊。那这个包呢，昨天是过来，它不是放在普通这些柜台上面的，那它是直接在那个暗格内拿出来的啊，因为可能看到我们的行头或者怎么样相对比较好，他说这一款包是很难找，而且像越南的就唯一一款，唯一一只，然后他就拿出来。但是我看悬吊里面的这些袋子跟这些还有表啊，它整体的那个货都挺齐全的。这里就是一点二亿，一个小目标。你要存款俾佢，佢先得。佢要呢个名，呢个人。如果你交易方式系现金嘅话，就全部都系现金；如果系credit card， 就全部都系信用卡先可以嘅。那刚刚在悬吊这个店里，那现在就是跟一个本地的朋友了。然后做翻译的这个，然后呢就跟他兑完钱之后呢，现在就是买单了，等拿那个包包。然后除了看了一下悬吊店，其实他整体来说，就以这家店为例的话，他货是真的全。我感觉越南的奢侈品店的货是真的全，不知道是因为购买的人比较少呢，还是因为什么原因，但是大部分的货都是挺全的。那对面就是劳力士，那等会我们去看一下劳力士有什么好货在那边。Later。 那现在已经拿到这个包包了啊，然后因为还要等他准备那个退税资料，所以我们就在周边逛一下吧，刚好也来到劳力士的门店啊，这边劳力士门店。我们会让我们几个月之后或者一年后你可以放回来。还是在意料之内啊，劳力士，他是还是有一些基本款在那里，但是他仍然问他，因为我们带了一个翻译的朋友，这个翻译的朋友其实是我们的地接来的，然后他就跟他说现在马上可以带走的一款是什么，然后他说现在没有一只表在售，就他们都可以试戴，但是没有在售的表，都是在意料之内的。其实全球都是这样子的，无论是哪个国家哪个城市，最后进到他们店基本都是登记信息几个月之后呢，你就过来取货这样子。那我们一路逛下来，悬吊旁边的店就是一个卡地亚。看一下这些坦克的都有啊，而且是带钻不带钻的。其实西门这几天都一直在逛胡志明市，然后也逛了非常多景点，就那种网红打卡点，西门也去了蛮多的啊。比较推荐的有好几个地方，就是八一大楼，就是我们住那里的75层的一个咖啡厅，那里的那个 view 非常好。那还有一些粉红色教堂啊等等等等啊。
然后在逛奢侈品这一区域的话，我发现因为之前都是坐车路过嘛，坐车路过的话就是会看到居然有百达翡丽啊。因为在我住的城市广州啊是没有百达翡丽的，中国的话好像只有北京有的。然后还有很多他这里所有的爱彼啊、百达翡丽啊、肖邦啊，基本所有的品牌都非常齐全，就在这个胡志明市。那胡志明的消费水平是怎么样呢？其实它跟广州的物价基本可以画等号啊，对，无论是衣食住行基本可以画等号。 Landmark 81这里就是我们住的地方了啊，就是整个胡志明最高的一个地方，楼下就是一个商场，然后海底捞楼下也海底捞，他们这里当地人非常喜欢海底捞，不知道为什么，就好像以前我们刚有海底捞的时候，他们去吃饭啊什么的都会拍个发个朋友圈什么的。那其实这几天逛下来呢，说真的景点也是逛的蛮多，但是奢侈品店呢就是刚刚逛的那个三圈，就是昨天晚上逛了一遍，然后今天早上就去买了个袋子，买了一个雪尿的，然后发现其实它包包、衣服、雪尿、LV、GUCCI 这些，还有 Burberry 这些，全都是货是挺多的啊，这种就女生的配饰啊、包包之类的，就货很多。但是如果换成手表来说，仍然还是一种就是 booking 啊，把你的信息登记上去，然后到时候过来拿货的那种方式，仍然还是这样子。他们仍然是表在店里是可以试，但是买不走，特别是劳力士啊。PP 跟爱彼的话我没有进去，因为刚刚经过太赶时间了，因为马上我们3点多的那个飞机就要起飞，马上要赶去机场还要退税，那等会就给大家看一下退税它究竟是可以退多少。柜台小姐姐跟我们说，退税这一部分呢是可以退8%的，但是实际上因为我看了一些攻略啊，他说最后可能只能退到7%多或者6%多，那等会就看真正实际上真正退是退了多少。走了，回去了米勒。我刚到你刚到啊，你不想回去是不是？你很想念这里是不是？我刚到啊，你们走了。走了，我们有机会再过来玩喽。好，有机会你带一下我们喽，好不好？刚刚到机场了，这里，那刚付完钱，这段时间都是西门在掌握这个财政大权了。机场离市区其实挺近的，那我们拿行李 ，OK。啊，这边就是越南的一个机场。然后也是普普通通啊，胡志明这机场还算可以，也不算大不算小啊。然后就这一层，然后退税的窗口好像是在一个非常角落的地方的。Later， 兄弟们终于安检进来了。那跟大家说一下，刚刚真的很坑很坑的一件事情，就是也不能说他这边的一个风气问题还是怎么样的，可能是习惯性吧。就好像Simon 这一张 Visa 签证纸烂了一点点，然后他就在那里磨，他每次看到中国人的 passport 都是在那里磨啊，然后挑你的小毛病。因为 Simon 这个来的时候呢是完整的，然后因为放在那里然后没注意保管，你们一定要把这纸保管得很好很好才行，就不能有任何一些破洞啊或者烂或者折痕或者皱的。他就会说就过安检的时候那个警察啦啊海关啦，然后他说这个不行，烂了，不可以。然后就只能说偷偷的，就大家都明白吧，偷偷的把东西塞给他，然后他就会帮你盖章，然后过了。这个应该是一个潜规则。听我那个台湾朋友说，他以前更加严重啊，更加夸张。那现在我们来到退税这里，啊，退税这里退，准备退税了。需要退税的话，可以进安检之后左手边看到那个
15、16号门，然后到9号门这里，9号门，然后看到这个店，米勒在退税了啊，就是这里，然后等会给你们算一下那个退税的那个税金吧，能退多少吧？退税是拿的是美金啊，然后真的没人了这里。这里是有多少？323。嗯，323美金。323美金的话，大概就是2000来块喽。乘以，好像现在是乘以七的吗？7.3。那美金啊？323，对不对？啊。乘以7.3，那就是2357.9块啊。那其实正常你这个是退8%，对不对？那你原来的是一个37000是吗？差不多。原来是38000。38000左右，那公价了，然后乘以退8%是3000块左右，那其实左扣右扣咯，左扣右扣其实也少了500块咯，是不是？那他这退税其实也没有8%那么多的啊，7个点左右咯。对，7个点左右。就是来越南这么久这么多天了，也准备回国了，其实整体的体验都是相对比较安全的。其实他这个国家，因为就好像我在机场上面认识那个台湾的孙哥，他说在台湾如果过去泰国或者缅甸或者柬埔寨的话，他们过关的人员都会问得非常非常清楚，说你要去那干嘛。但是如果他们来越南胡志明的话，就不会问那么多东西，就可以体验出，说明其实这个国家还是相对安全的。就是它虽然整体的人均收入不高，但是其实整体的素质跟服务员那些礼貌啊或者怎么样都是非常好的啊，包括酒店里面、公寓里面或者商场里面都是挺不错的，还可以，感觉是。所以这一次其实就是大概说一下他这个奢侈品在那里购买完之后呢，退税的一个过程，就是刚刚一个经历。然后还有一点就是体验非常不好的，就是那个签证纸列了一下他不让过，然后要稍微对，然后就其他就没什么了。然后这一期视频呢就是大概说这些了，如果后期我会附上一些越南风情的一些景点什么之类的给大家看一下。那感兴趣的话，想到胡志明这边买奢侈品的话，都可以做一下攻略或者问一下西门都没问题的。到时候我有朋友翻译啊，可以带一下你们。但是如果你们想自己来也是 OK 的，因为他这里其实交流就奢侈品的店员呢，英文交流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啊。然后包括你的交通什么的话，就下载一些 apps 啊，都是很方便的。大概就是这样子的。那咱们回国见，这是西门，拜了个拜。